因为食品安全问题危害到这全国的民众，所以咱彰化县甲今年定做食品安全年。即马更联合到这台中市甲南投县，咱成立全国第一个消费者保护律师团，借着律师的专业来作为咱消费者甲行政部门的后盾。由彰化县台中市甲南投县共同成立的消保联合律师团正式成立。这个由中彰投三县市共同委任的律师团，唔那是行政单位甲消费者的后盾，佮较袂有恶心的厂商有所警惕。要打击这个黑心的食品，我们中彰投联合治理平台这样的一个机制的建立，三个县市共同来合作，我们三个县市来成立检验室，增加稽查的一个。人力。台中市副市长也说，过去黑心厂商都会避来避去，现在中彰投三县市联手，不相信还有厂商跟黑心。不但约到领导去，还在走无路，还把你验得清清楚楚，还请拜托很多用卡的律师，还到你走无路去，让我们的消费者也很放心，哇，有一点后去。因为中彰投消保联合律师团是国内第一支县市合作的联合律师团平台，行政院消保会指出，有精英中的精英律师提供专业的法律咨询，相信消费者一定会当得到更加大的保障。这是全国的首创，我们也希望各县市政府能够跟进，因为对消费者的权益保障又会更进一步。县政府提醒民众，只要有消费问题，都会当卡1950消费者服务专线来寻求协助。即马又搁有联合律师团，消费者的保护一定会搁较完善。大众新闻电视梁中华采访报道。